上他妈那的想供奶吃，搁那等着呢。他妈妈搁那趴着呢。这牛也不管那事儿，不管多大都是小孩啊，是不是啊？往奶那的够去，这你也能吃啊？小牛孩一点都不傻，搁那等着，寻思妈妈咋还不起来？你呀，谁说是傻蛋呢？你呀，咋还寻思吃奶呢，孩子？这都带定位了，都成领头牛了，还等着吃奶呢？是不是啊？磕不磕碜呢你？小牛可不管那事儿，你不管那事儿啊？那小牛，笨奶哪吃早？你妈妈要他妈妈要起来了，他第一时间就得烧上奶。这小牛，他妈起来了，这我的小牛孩可下盼望他妈起来了。你看，他妈也知道，他第一时间上那来供奶吃来了。别吃了，别吃了，不吃都不要。他妈妈也知道，他这么大还给他喂奶，作的小尾巴就甩起来了。他妈妈都没啥奶了，这小牛还早，直拱。这吃到嘴了，吃到嘴，我那小牛孩就老实了。他也知道这牛孩子要吃奶，站起来了，就给喂。你下回他到大了，你别给他喂奶了。看看他多大了，都赶上妈妈高了。吃奶也不吸收了。我那小牛吃草都吃饱了，还是牛妈妈的孩子，他就给喂。这家伙这大尾巴摇的，哪有奶呢？你看都没有汤了都，还裹得吱嘎吱嘎直响。看都没有汤了，还得叼两口。